利用一刷时间，我来讲，咱的台语吼，哈，第两位教授伊是迄个夏威夷的教，伊是以前阮所长的老师啦，哈，啊，伊讲这个客家话，哈，客家话，原住民语已经在急救啊，啊，这个客家话已经在动手术啦。啊，台语咧，台语都已经伫挂号啊啦，哦，讲迄个闽南语伫挂号啊，客家语已经伫急救啊，原住民语已经加房加号八房，哦，所以咱若无过即语言无过甲复兴起来吼，差不多得要再见了啦，哦，好来。为什么要坚持要用母语？希特勒哈，咱大家都知影嘛。哈，伊讲要消灭一个民族，爱先瓦解伊文化；要瓦解伊文化，爱先消灭伊语言啦。哈，啊，要消灭语言，就是爱为学校下手。一，哈，即摆迄个台语要安怎弘扬呢？哈。哦，我这是假讲的啦，甲咱本地无啥去，啊，我利用这拄好大家。世界这个语言复育成功的有两个咧，一个咧就是纽西兰的毛利语，啊、哦，毛利语，哦、啊，啊伊就是有伊古早有一挂学校，入面都拢爱讲毛利语啦，吼、哦，啊伊就甲各幼稚园一直甲大学拢。看着去下都是迄落，吼，这是一个，吼 ，OK。那你大家人应该有去啊，佚佗过，哇！你即摆入去乌克兰，啊，伊足济了嘛，英语下骹有一撮毛利语，吼，迄种迄个母音系统啦，南岛语系的，吼，南岛语系什么在哪啦？就是讲母音系统，世界母音系统一个。日本话、意大利亚、西班牙，吼、哦，就是讲伊个单字哦，那用 A B C 写起来，有 A E I O U A， 吼、哦，超过个咱三十几趴吼，迄叫做母音系统啦，吼、哦、，OK， 来，第二个就是希伯来语。啊，希伯来语，甲十九世纪的时候，都出会吼念经用的尔啦，出来都未晓啦，出来都未晓，哈，啊，尾啊，接了做 Ben Yehuda， 哈，一百空，哈，伊就感觉这哎严重，所以伊在复兴这个希伯来语，哈 ，OK， 啊，所以咱台湾。人买都爱用这个，用学音来复兴，哦，啊，讲起嘛足危险的啦。我到遐高音啦，拄到伊嘛是要甲你讲北京语咧，啊，我嘛是一直拢用台语甲伊讲啊，嘿啦，啊，咱即摆来看遐电视无，一挂遐阿伯啊，他们都是讲国语啊。或者是讲格语啊，不是这样讲国语啊，对不对？哈、哦，啊，所以大家养成那个习惯，哦，拄到就讲台语，哦，好来，好，即摆有一个较好的消息，哇，四月七十，高雄市教育局，伊讲伫迄个罗德，搁那罗德，就是讲过来后学期开始，要创一个。台语实验学校，就是讲去小学拢讲台语。古早去学校讲台语要花钱花少做少，即马可能那些可能迄个啦。好 ，OK， 好，所以咱当然乐观其成啦，乐观其成。好来，应该，所以吼、哦、时间已经唔是伫咱。站在咱这边啦，所以吼、哦，咱大家拄到都爱讲。哦，我去一间一寡店啊，
其实我爱唔爱行业啦，我不是客人啦，结果迄是客家的老板咧，讲吼，哎，老板，哈，下次哈，讲跟你讲客家话的打九折，好，所以即摆就是讲，赶紧来推动这个代志。